看着守着他的尸首一天一夜才被工人发现。看着红尘跟随我浪迹一生，雨纷纷，我一直都在做关于他的工作，他和我完全不一样。芙蓉架，你想换纸人吗？我都是纸人好看。芙蓉架，你要有什么愿望就写进折纸上，就好了。他就住在我的心里，他好像有仙法似的。如果他能永远留在我的身边，那我往后是不是就不用那么死气沉沉了？爷，这大阴天的，怎么还有人放风筝？